觉我家好，今天可以站在这个台上来为主荣耀做见证。亲爱的牧师、师母及各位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。今天也是我受洗的重要日子，我在第2堂课，感谢主。那我叫邱家豪，对，我来自屏东，是原住民排湾族。我父母都是传统的排湾族的主灵信仰，虽然我身边很多亲戚朋友都是基督教及天主教，但是爸爸比较传统，很注重排湾族的传统文化。爸爸常说我们是排湾族原住民，这个很重要，叫我们小孩都不要忘本。所以我真的以前都很少上教会。也感谢主，让我有很明理的父母，从小都很尊重我们小孩的选择，用爱的教育教导我们。我大嫂他们家是天主教的，大哥也因为大嫂常跟他去天主教。我父母不排斥我们小朋友去上教会，只要不学坏，信什么都好。我原本是在桃园工作，因为转换工作的关系来到了台中，后来才让我重新接触教会，认识主耶稣基督。我来到台中，选择人寿保险工作，在面对许多生活环境及工作挑战到困难、低潮都自己撑着，这些都压抑在我的心里。我觉得我很孤单，没有依靠，只有我自己给我自己加油。我要努力。我不会主动和别人说我自己的内心生活事，也从没有和家人说，都只跟家人说我很好，在台中过得很好，是不想让爸妈担心。感谢有大哥大嫂在身旁照应我。后来，因为我的工作关系需要建立人脉，在一个偶然的喜宴中，我认识到我的天使，刚才帮我做介绍的德全，真的很开心，感谢主。在喜宴当中，我们聊得很开心，因为我的工作需要人脉，想起了德全，在一个喜宴的中。我想进一步认识他，所以约他一起来吃饭。在吃饭聊天时，知道他从苗栗来到台中工作，原因是因为信主耶稣基督，才选择来到台中。他与我分享主基督信仰的见证，我听了，也对这个信仰产生了一点兴趣。想要更多的认识他的主，后来他就邀请我参加小组的聚会，我就抽空参加了。在传染小组的聚会中，我看见每一位家人很有爱心、关心、照顾的心，我也很喜欢大家。当天，我像是很久没见的家人一样。在彼此的对话中充满神的爱，我感动到一个离乡工作的小孩心中渴望的就是这个爱。这个信仰主基督神的大能，让大家成为一家人。这更是我想成为传染小组的家人。感谢主，所以我选择了丰富教会，决定成为这个大家庭，受洗归向主。我要顺服神给我的安排，求神带领我走在真理的道路上。感谢主，在我刚要进教会的时候，接受主日敬拜、养育班，刚好时间有很多活动可以参与到，像有房牧师的特会，房牧师特会给我很不一样的体会。牧师师母讲课很棒，有神的见证分享，
求神的医治大能，都是确信神在我们心里。因为我第一次参加，对于特会领受不懂，在牧师带领我求医治时，我的心态中没有渴望，用理性的情绪来领受神的触摸，所以在这特会中没有和神领受到，很可惜。现在回想之后，真的很可惜。不过明年再来。不过在反牧师特会中，有体会到信仰主神的医治大能，所以有影响我更想进一步认识神。感谢赞美主。接下来是全人医治特会，这很重要，是我领受主的恩膏最多。全人医治特会是我领受到主的爱，满满充满心中那份渴望的爱，渴望神进入我的心。我向主宣告，我需要你，求主赦免了我的一切罪行，赐给我新生命。每一次的祷告医治我有敞开的心，非常渴慕求到我的心里面，神就进来了。我感觉到属灵生命在我身体里、心里大大充满。每个医治过程，我一直哭，一直哭，难过也哭，开心也哭。求主给我心中那份渴望的爱，我知道我并不孤单了。神已经大大进入我的心。我求主说，我的仇敌全是离开，我的恶灵全是离开。我相信神把我的仇敌权势和恶灵权势都带离我身边，交托给主，让我是全新的生命。我相信神在医治我，感觉被神爱触摸了。我领受，领受，领受，领受主在我心。阿们。我渴慕求主医治我的灵魂体，求圣灵到我心里。我很感动，主耶稣听见我的渴慕声音，要我依靠神，这样我的内心真的很踏实，心中凡事感谢与神同在。后来我信了主，感觉每天都被神所祝福。每次祷告，感谢赞美主，生活就开始充满喜乐能量的一天，更有信心面对人生活重心及遇到的困难挑战。圣经说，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人，也要饶恕对方，来为他们祈祷祝福。有这样的心，反而得到释放，一切交托给主。不管我在生活上、工作上面对到的所有困难及挑战，相信是神为我安排的，而充满喜乐。求主带领我把福音传下去，求主让未受洗的家人们、亲戚、朋友、同事也能认识真神，让大家赶快的得着信仰主基督耶稣。我把一切荣耀归给上帝，也希望鼓励我一样正在经历人生考验的人，单单仰望神，依靠神，你会有意想不到的恩典。愿神祝福大家。